谢尔就在那里，Bronya知道的。和舰长在一起的时间，Bronya很开心。谢尔就在那里，Bronya知道的。量子之海很危险，但Bronya绝不会退缩。 是是是，现在知道了吗？现在。
Yeah.
那些带领我、指引我这团火焰，总会战斗下去，直至最后一刻，我会把这个不完美的故事变成我们期望的样子。 我会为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我的温度从定向完成，壮招小兔 ，A 级部署，重构武装，启用手动驾驶，激发保险，立以身之名，超越往昔。开始需要帮助，前方高能，非战斗人员请迅速撤离。 拔剑！决战的时刻到了！我会带着大家的祝福，继续前行。
does perfect even mean? Is there even such a thing? Oh, can we switch up all the rules and imagine a utopia? Darling, I'm just so fed up with these expectations. They keep weighing me down. My heart is begging me to get the hell out of my head. I'm gonna live inside the upside down for a minute and pretend. Honey, I'm a perfect 10. Whoa, whoa. Honey, I'm a perfect 10. Whoa, whoa. And if I say it enough, it gets ingrained in my head. And I start to see.
one sealed. On my own, I don't know why you hit the wall. Okay, I'll这边吗？好呀。你那个，可以点。好点。
We'll be right back.
I fell being lost to your war. Shot me dead, I was lost and sad to the voices in my head. I gotta get up again, I gotta get up to another day. I'm not giving up again, I gotta get up, I gotta get up, I gotta get up again, I gotta get up to another day. I'm not giving up again. Thank you.
安魂之曲，战力吧，耶！纸叶换线。 电出要开始了，你想疼？快刀刺！一个头，嘴一点，请你见证，这就是我的决意。 Thank you.
这边吗？好呀，讨厌，好疼！一起走吧。走这边吗？
Thank you.
我宣布，皮池帕克农场庆典现在正式开始。哇，正式开始了！舰长，我们不是说好要在这里一起留下纪念的吗？快来啦，只差你了。喂，月下，你怎么把我画成这样？因为我觉得炯炯有神的大眼睛才能配得上你的足智多谋呀。而且你不也在我头上画了乌龟？在沙滩上有乌龟路过不是很正常？只是恰巧路过了你的头顶而已。好呀，那他等会儿也会爬到你的头上。喂，已经画完的人不许再改了。又开始了。舰长，你不去劝劝？Delta， 你的肚子好像有什么话想说。霞，你怎么也染上了这种奇怪的幽默感？不过我确实有点饿了。等等，我好像闻到了奶油的香味。我好像听到有人说饿了。想不想来一块新鲜出炉的芝士蛋糕？原来你们两个刚才是去拿蛋糕了，给我来一块。那么，再下来帮忙切蛋糕。我也要，我也要。西林，别那么心急啊！不洗手就去拿蛋糕的话，会吃到沙子的哦。我为大家都准备了手套，这样就可以直接吃了。不愧是丽塔，那我就不客气了。不愧是丽塔，那我就不客气了。舰长大人呢？要来一块吗？
没关系，来，张嘴。你给我等等。一切正常，能源供应充足，引擎动力稳定，应该没什么问题了。明白。等等，舰长，前方出现了一个异常信号，对方似乎在和我们发送信息，要接收吗？好啊，让我看看对面想干什么。舰长，终于联系上你了。哎，舰长，对方好像是你的熟人。莉莉亚在开船呢，我们现在就在量子之海中，距离你们已经很近了。这些你别管了，总之小特博士已经定位到了你们的坐标，我们马上就可以和你们进行接驳了。
我们开着这艘船误打误撞不小心回到了那个很多个国家的世界炮，然后又不小心把小特博士带上了船。没想到他认识你，于是我们就一路追踪你的坐标来到这里了。喂，舰长，你是在和谁说话？声音怎么这么耳熟？等等，小鬼是你？Delta姐，为什么你会在舰长的船上？这还不得多亏了你们干的好事儿！快把我的船还给我！加速追上他们。
美比乌斯，唯一的真正的美比乌斯。绚丽的花朵不该在绽放之前就枯萎，我会赠予你璀璨的祝福，而你的灵魂也将绽放更耀眼的光辉。
就是我的决意。会亲手开辟我们的幸福。好呀，
就是我的决意。
走这边吗？好呀。裙子弄脏了，我刚才的表现好，待会儿还要出去玩呢。这就是我的决意。别的味道。
幼芽新生的温床。 直到时间的尽头。
请你见证，这就是我的决意。我践踏过无数的理想，无数的生命也因我而消逝。在你身上有相同的意志存在，尽管薄弱，但你也绝不能失败。
走这边吗？来一起画画吧。与此约定，直到时间的尽头。亲手开辟我们的幸福。共舞一曲好吗？就在这里，就在此刻。
之中得以凭据就是有缘，索性聊一聊吧。日已经近了嘛，不错。任务完成了，布罗尼亚感觉离希尔又近了一些，和舰长在一起的时间布罗尼亚很开心。布罗尼亚一定不会辜负瓦尔特的意志。量子之海很危险，但布罗尼亚绝不会退缩。不知的姐姐都比希尔高了，希尔也长大了。